地啊公，极为顶冲强，但天生认情，怎又不留闲？极偏先心，忧国安民，卡达故乡，紧守阵地。 休息结束，准备登船了，出发喽！运气非常好的了，现在登船了。好，我们是跟我们妈祖伯一起搭船，准备出发。看我们第一艘船跟第二艘船已经出发了。翻壁楼，听说有点厉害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搭船环湖嘛，是降行苏好了，然后我们要去打到那边，现在叫苏后。我现在回到船舱里面，好，我们准备抵达一大哨，抵达啊，等马祖婆下船了。一大哨游客中心，对，我们在这里登轿。登轿完成，团拜也结束了，准备来写那个一大哨啊，看我们戴亚公会带我们去哪里玩。认真觉得帅哎！我戴亚公真的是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，一大哨。戴亚公进来这个民家。教小朋友，那个小朋友真的很小，1个月而已。对阿公跟妈祖婆哦，看那个小朋友看不过瘾，直接评价叫过来台这4个月小朋友。对阿公选择休息15分钟，啊好，大概一样继续保安节源品。哦，啊我们来这里真的是这个人潮哦，有造成轰动，在地居民还有那个游客哦，为了几外摆哦，感动啊。 Moments later， 继续出发。好。那个妹妹，刚刚我们在上一间店的时候，她就已经跪在这里了。哦，戴亚公看到了，哈，过来，那术后这里。 撞到会摇啊！好，戴亚公在处理事情了。戴亚公在这个路口啦，哈，所以他只要这家路子，哦，所以它4个角，我呢处理一下。路子完转进来我们明德宫。好，我们现在看戴亚公，哦，会不会进明德宫？啊，进了。明德宫停驾，准备出发。我们今天的行程即将结束了，我们等一下3点半的时候要去游览车那边，我们直接前往我们的那个寿福宫来。人多的一打哨商圈哦，这人够多哦，4个拢人，啊，看戴亚公怎么走了。来叫过来哦，
心啊，我们第二公要度假在这。因为呢，我们刚才来到这里的时候临时没有水，然后我们的工作人员来这里买水。简单说，我们买了20几瓶，他们的阿嬷呢只有收20瓶的钱，没收到高。大家跟我感受到了阿嬷的信心啦，所以就亲自来这里，来给这个。还有这个阿嬷70年的时候啊，高信心的。这个地方吃素有多难？吃了70年，伊达邵到底伊达邵吃了70年的素，这不容易的决心呐。上车，现在直接前往下一个地方，我们去寿福宫的附近。地下公要去那边树后，地下公准备落车继续出发。现在距离我们今天的目的地寿福宫呢，剩下3公里，不知道这3公里地下公会怎么带。我们是不是要喝个红茶休息一下呢？我们现在进到红茶制成的这个工厂，地下工带大家来看一下安娜做得啦。无彩椒听到。刚才那个老板娘不枉费跟马祖婆讲那么多话。5 minutes later. 出去了，要跑上去。继续。有人炮赢地下公啊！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礼物？地下公选出来呢？地下公，现在是伫桥顶，所以地下公专员就要甲看看。我们地下公决定停驾啦。这个同时也是寿福宫主委家了，阿姨的保留寿福宫的楼主，这真的是缘分呐。继续出发，出来大家争相恐后，那就卡。较铁，我们到寿福宫了。刚进牌楼因为下面有几户人家，我们地下公还在那边树后。他们超过机身已经降价来准备单单的地下公啊。我们地下公上来了，人上岗。这样的空中顺便美女，当然祝福不该。当然很厉害哟，准备。我们今天西罗，然后来到
到日月潭，来到寿福宫这里，今天的祈安劳境一切圆满了。他们等一下就是团拜完，吃完饭我们就准备回西螺了。好，今天于此一日游成功，好，跟着地下公，很好玩。欢迎下次大家有缘啦，是我们地下公的脚步，每个月祈安市府都有不一样的感觉，欢迎，好，一起来跟随咱地下公的脚步，明天收工回家，拜拜。